比较印象深刻的是，刚好隔2、3天出差去南部，戴上去之后睡眠就睡得比较深沉，调了2、3个闹钟都没有听到。在家里跟我老婆睡觉，她觉得太吵了。因为我家其实是有2个房间，本来是想说就是都睡隔壁就好，但是因为后来我老婆怀孕嘛，她有时候晚上睡觉不舒服，然后我就想说还是要在她旁边跟她一起睡，照顾她会比较好，就觉得这个打呼还是要去治疗这样子。就是有上网去查啦，有些人是去做手术，是好像是切掉什么东西呢，就好像会好一点。但是我后来去查一些其他人的经历，就是说好像过半年还是1年又要再做一次手术，因为我自己是比较不喜欢去动手术，觉得多少还是有一些风险的，所以那个我就没有去选择。另外一个是好像很多人会带那个什么正压呼吸器，但是那个好像机器很大一台，然后如果要出去玩什么的就不好携带，而且那个好像也贵蛮多的，所以我最后就没有选那个。然后我之前是自己上网看说什么舌头一直顶上颚，然后多练习久一点，舌头就不会垂下来什么的，然后会改善一点。可是练习好像效果还是有限的。最后就看到有人推荐这个戴牙套的矫正的方式，就来试试看这样子。我拿到牙套第1天回去睡觉就戴上去嘛，然后隔天我老婆就很明显就说完全没有声音啦。比较印象深刻的是，刚好隔2、3天出差去南部，戴上去之后睡眠就睡得比较深沉，调了2、3个闹钟都没有听到。这还好，我就赶快再去搭下一班高铁，赶快赶过去，就还可以来得及这样子。有感觉说睡眠时间跟之前都差不多，但是精神就有比较好一点。